的好累呀，赶快我们去吃嘛。要得噻，这个天吃我就最安逸了。先把配菜煮熟。我看好美的嘛，我先慌了。你放心，马上就好。好嘛，那你搞快点哦。用这个一下就做好了。加水，搅拌均匀。色香味俱全，开始。钵钵鸡做好了。哇，我这菜的速度杠杠的呀。我的菜不是都被我做完了？我们一两个哦。这钵钵鸡算是太安逸了。是啊，不仅味道好，这个夏天出去又不热。